嗨，你们好，我是 Ellie， 欢迎来到 Go East 中文节目 Beyond Class。今天我们学习这个俗语：林子大了，什么鸟都有。自从公司允许带宠物以后，我已经看到有人带猫、狗、猪、鱼、乌龟、蜥蜴。我不知道还会有什么宠物会出现在公司里。林子大了，什么鸟都有。你认识 Tina 吗？那个上午刚来的新同事？对，她已经辞职了。啊？为什么？她说这里的工作太多了，可她什么也没做。林子大了，什么鸟都有。这句话的字面意思是，森林里有各种各样的鸟。我们现在用这句话形容在这个世界上有各种各样奇怪的人和事。如果你遇到了，也别觉得奇怪和惊讶，因为林子大了，什么鸟都有。好了，这就是我们今天学习的内容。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视频，记得给我们点赞、关注和留言哦。我们下次再见。